大概都10几趴而已。怎么了？我录影一下，没有。对，然后呢，就从109年、108年、7年、06年，你会发现平均下来就是女生人数不会超过20个，对，所以女生非常的少。然后就是说，像我是读中央大学机械系，然后我直升，然后现在是硕2，对，然后就像我们学校啊，就是像台大、清交或成大，就比较不一定。就是像我们学校是分三个组，就机械系里面分3个组，那就分成光机电，然后先进材料跟精密制造跟设计与分析。那实际上呢，在就是进去业界之后呢，其实也大概就是像我们学校一样，就是会有这样各种不同领域可以去做选择。对，那我们学校的话就是说，我们每一个组有自己组的必修，那我们组必修会根据你自己是哪一个组，然后去决定。像光机电组就有2个，一个是机电控制，一个是光机设计。那机电控制呢，就有点像电机系，电机系去学的一些东西。对，就是譬如说是譬如说像自动化啊，或是机器控制这些，就像老师刚刚提到那个机器人这部分，也都是光机电组比较常来做的。对，那先进材料与精密制造是我大学所修的组，就是第2个先进材料与精密制造。那这个部分呢，就是讨论的话，就是譬如说是一些我们材料怎么做出来的，然后还有一些就是说像现在很流行的那个半导体那种晶圆啊，这些晶圆的一些我们制造的过程啊，或是它使用的一些材料，也都是我们这个组。所以呢，简单来说，就是因为现在台积电他们这种就是半导体厂啊，那机械系是一定进得去，只是机械系进去呢，通常是做设备，设备的话就是负责维修机台的。那也有做制程的，制程的话就是说去看产线啊，就是说或者说研究一些比较，就是它跟它的制造过程有关系的。那一般呢，就是跟制造过程有关系，就是你要学到已经就是说你知道这个流程是在做什么的，比较有机会可以进去。那还是有例外那所以呢，就是跟我们这个组比较关系。所以第2个组呢，其实会比较容易进得进去，就是半导体厂，理论上。然后第3个的话，设计与分析呢，就是比较像是机械的老本行。因为第1个呢，其实会跟电机系比较有点像，对。那第3个的话就是机械老本行，就是说我们做的是热流，就是散热啊，或是一些流体力学，就是热力学或流体力学这样。然后另外一个的话就是说，像应用力学与设计，就是譬如说，假设你现在有些人可能是拿笔电上课，那这个笔电里面的机构，它的转轴啊，这些东西都是那个设计与分析组在做的内容。那或者说像大型的机台，我找一下下一个，这个呢就是我研究所的老师，我们老师因为我们老师有开一堂课，那这堂课呢叫做机械设计。那这个机械设计呢，就是老师会给我们一些东西，那我们要去设计齿轮箱，所以呢左上角这个地方，这东西是一个齿轮箱。那这个齿轮箱其实会应用在很多的地方上面，比如说汽车啊里面就有变速箱，对，然后或是像就是比如说比较大型的水力发电厂啊、火力发电厂啊，这些都有这种就是减速箱的存在。对，那这个我记得原本这个东西就是设计一个冲压装置，所以呢，就是机械呢比较可以说就是跟其他系比较不一样的，其实是在这个部分，就是机械设计跟就是热流这2个是比较不会跟其他系有冲突到的行业这样。
对，可是呢，相对来说呢，这一个行业就比较前面我们干嘛啊？然后呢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系上会学到的一些东西，像 Python 啊，Python 就我们实验室我们的系没有开这堂课，可是我们机械系的人通常会去修，因为我们学校有其他系会开这种课，那我们就是会去修，因为如果有些人可能研究所要继续走这个方向的话，也会拿来用。可是呢，相对起来的话呢，我们就不会像资工系啊用的这么，就我们可能会拿来应用而已。就是机械系呢，我们在写程式其实比较多是拿来应用，而不是开发什么东西。对，那如果反正老师到时候郭哲论到时候再请资工系就可以来讲了。啊，这个我不太熟。对，那接下来的话就是 C 加加，C 加加是我们系上必修的一堂课。对，那 C 加加我现在没有在用。对，然后像 C Sharp 的话呢，也有我们学校我们也有开，可是也不是必修，是选修。选修就是可以修 C Sharp。对，然后 MATLAB 就很常用，MATLAB 是我们系上非常常用的一个写 code 的，因为它这个东西 MATLAB 就是主要是拿来分析或是计算一些东西。对，那我们就比较常拿来用。那 LabVIEW 就是老师上次说的那个，然后这几个，所以呢，左上角这些都是就是写程式，那我们比较常用的。对，那右上角这个 Keysoft 的话，就是说，像我刚刚提到说，我们会设计齿轮箱啊，或设计一些就是跟齿轮有关系的东西。那 Keysoft 这东西就是拿来分析齿轮的，还有分析就是简单来说，就是它基本上可以把整个齿轮箱里面所有需要分析的东西都分析完。对，那另外的话就是 SW 就是 SolidWorks 还有底下的 Autodesk Inventor 还有 AutoCAD 这三个都是绘图软体。对，那你读机械系的话呢，就一定会要学绘图软体，那你一定要会用绘图软体，这个是就是蛮基本的东西。对，那像这8个实验，流力实验、热工实验、材料实验、电子电路实验、自动控制实验、量测实验、微控制实验跟光学实验，这8个实验呢，就是我们系上等你从大一读到大四会遇到的实验。对，有些人会遇到7个，有些人遇到8个，不一定。那这8个呢，实验课每个礼拜你都要上3个小时的课。然后你上了3个小时的课呢，你最后学期末只会获得1学分，所以这8堂课只有8学分而已。所以为什么我会说我们系上的学分很多，然后又很累的原因，就是在这里，就是你明明修了一堆实验课，每堂课都要修3个小时，然后可是你的学分却只有1学分。那老师那时候有跟我提到说，就是怎样的人适合读机械系嘛，会想走机械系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如果你的肝还像左边这样一样鲜红色的，那你就可以考虑来我们机械系。那如果呢，你可能平常就已经在熬夜了，那你的肝可能就已经不是这个颜色，可能是比较像右边这个颜色，那我就不建议你来读，因为等你4年读完之后呢，就是你的肝颜色会再更深一点，然后到时候去业界的时候会再更深。所以呢，就有点你高中就右边了怎么办？对啊，我刚刚右边啊，所以我才劝退的。你来劝退的。你高中就右边了怎么办？哎呦，好，然后接下来的话就是未来的出路。对，那像我们有半导体设备工程师，就是像台积电这样。那还有机构设计工程师。那机构设计工程师呢，就是毕业可以去一些系统厂，系统厂就是做笔电设计的，或做什么设计都可以啊。就是说机构设计，譬如说像鸿海、广达，然后这些都是，就是可能比较常听到这些名字，这些都是设计，可能譬如说 iPhone 代工啊，或是笔电代工、笔电设计厂，这些都是机构设计。对，那还有就是热流工程师，热流工程师呢，就是像笔电里面有做散热，对，那散热这一块呢，就跟热流工程师有关系，或是能源跟热流工程师比较有关系。譬如说，做台达电呢是做那个什么，做电池的，对，那个就是跟热流工程师比较有关系。
那另外一个就是自动化工程师。自动化工程师呢，就比较要看他的领域是做什么，因为自动化有很多种，譬如说像可能工厂，譬如说工厂，我们现在都是讲究无人工厂，就是说，基本上你会看到里面的人比较少，外劳比较少，然后就是员工都比较少，就是主要一般都是走全部都是自动化的在做你要的制程这样。那所以呢，自动化工程师有一部分是在做这一个。对，那另外呢，就是像我刚刚有提到，这四个都是讲比较像机械系老本行啦，比较不是去可能跟电机系抢饭碗啊，或是资工系抢饭碗。那如果你要跟资工系抢饭碗，也不是不行，呃，就是你要学比较像资工系的东西，或者你研究所要去走这一块。对，那对，然后所以自动化，对。那或者说，如果你要像设计说机器人啊这些的，对，那机械这些的话呢，就比较不像自动化，比较不像自动化工程师，可是就是也是有，只是因为这个不是我特别学到的领域，我也不太特别了解，我就不特别讲。对，哎，预想暂停一下，你后面还有很多吗？没了，最后一页了。哦，最后一页，好，那你对，然后就大概是这样。对，那为什么会放一个分类棒的原因，是因为这些其实都不一定，因为你可能读完4年没有碰到任何一个专业，可是你还是可以进得去。因为现在有些公司就可能看到你机械系的，就觉得说你进来继续教就好了，继续学就好了。所以呢，这东西只是我们一般机械系会走的方向，也没有说一定。对，就这样，结束了。拍手。哎，感谢你。哎，预想你用这个程式是那个 GoodNote 吗？对啊 ，GoodNotes 啊。所以你现在是用平板是不是还是手机？平板啊，因为我要上课什么的会要用到。哦，所以这是 GoodNote 用的吗？对啊。哎，你跳回去前面几页哈。哪一个？在设计机构那个。这是你们就是同学他们要自己用，你是用 SolidWorks 画的吗？不是 Inventor， 我们其实用 SolidWorks 画也可以啊，只是因为我们老师那堂课老师是用 Inventor 画。OK，对啊。那其实我们学生有一些其实他们也有在画一些设计图，机械设计啊，或者是一些绘图，所以他们其实对机械系而言，绘图也是蛮吃香的。你说对机械系而言吗？对机械系而言没有差，其实。哦，没有差，你可以去再学就好。对，因为你们现在可能学这些东西其实对于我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对于现在孙旭有没有用，可是对于我们机械系而言，你会画图跟不会画图进来其实不会有太大的差距。只是你毕业的时候，就是你要去找工作的时候，你在大学有没有学好这个东西就很重要。对，可是你说进来大学的话，就我不知道有什么差啦，我不太确定。要问老师，这个要看老师这边。哦，可是像你高中不会这个嘛？对啊，我高中不会这个。所以你是去上大学才学到这个？我上大学才会，对啊。哦，好哦，因为他们现在这边有几个都有用 SolidWorks 练习在会一些软件，对，元件呐，还不错。然后我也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其实，我有一个好邻居啊，你们之前有没听我讲过？反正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他大我1届，然后当时他联考的时候没有考好，然后他就考上那个中原机械。对，然后他中原机械4年念完之后，就去念中央机械所了，所以算你学长。真的。对，然后他毕业后在业界工作，我记得也换了几份工作，也有去台北的工程公司上过班，然后最后回来南科啦，台积电。对，他就一直待在台积电。台积电也真的收蛮多机械系的。对啊，机械系就会去台积电。而且真的蛮多，就是机械系这名字，很多业界都还蛮喜欢用的，因为你们学的东西真的还蛮广的。对，因为这个有重点，我跟你讲重点，就是机械系其实就是，可是机械系为什么学分那么多？就是因为它学的东西很多，而且东西很广，所以呢，我们电机系有包含到，然后材料系有包含到，电子系有包含到，就是我们会，所以呢，各行各业都可以做。
可是就是相对起来钱要多啦。说实话，一定要去半导体，只有这个选择。对啊，对对啊。好，同学们有没有问题？因为时间到了。耶，下课，耶，下课。对他们现在就是急着赶快跑，好不好？高中生你也理解嘛，你也懂嘛。那是肯定的，这个时间我可能不念。我先问一下，我题外话，你知道敦泰吗？敦泰哦，我知道，这间公司在做半导体的。对啊，我知道，我有个学生家长就是在敦泰，之前在敦泰，我知道。哦，你说你的家教学生家长在敦泰啊？对，哦，没事，闲聊一下。听说他最近很夯老师你要买股票是不是？我没有买，我是看到了。然后那个新闻报他这4个月的盈余啊，等于他过去10年有那么夸张？这么夸张？超夸张！你去看那新闻，你去查敦泰。我们等一下群主聊。好，我们因为学生都没问题，我只好填补一下画面。好，没问题。好了，那大家下课喽。那谢谢一下玉祥，好不好？OK，谢谢，拜拜。